打打我自康比嘎唱的那些呢，别着乐干了嘎先月比逐步聪明个，头目个成绩打不起长度啊。罗马人，歌舞传情，祝福吉祥，聆听天籁，悦动你心。正如翁切所讲，10年3650多个日夜，10年500多位藏族歌手，2万多首音乐作品。我们的节目其实已经是众多藏歌爱好者共同的家园，它像是一面鲜艳的旗帜，凝聚藏乐力量，给我们引领藏歌方向，奏响时代乐章。它更像是一座桥梁，连接美好，传递快乐，播撒希望。今天在这样的一个辞旧迎新的时刻，在我们康巴欢乐会迎来第11个年头的时候，告诉各位，我们康巴欢乐会有主题歌了。这到了我们俺自己打新几个妹妹吧，没几个他们就是预备打。康比嘎差的杨一大当配乐班呢，前能比个图个加手动卡扎他没有把系列。第那点的扎起被你们的人俺自己将康比嘎差的绝对利用，也将切这些话的罗萨比个联系就测的，那就叫这个草马了不简笔，草米图些这不容易，扎西面的可建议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就让我们有请歌手罗布桑珠。能看错，智王桑珠，确定他记，给我们带来康巴欢乐会主题曲《欢乐之歌》。